的。对，看一下攻略，稍等我一下。单平台好像不行，因为 YouTube 名是有那个标题的，它全部会直接变成那个预设。我希望说它可以有一些功能，就是用那个预设范本，每次开台的时候它就可以自动套用。但看来应该是不是会。这样子应该就没问题了，这一关应该还行。好像就两个战舰，然后让他逃跑，逃跑就行了。对，我要塞，没想直接给他加防御加到满。直接207，目前防御最高的是拉塞。我记得之前好像之前玩那个 OGY 转手，防御最高拉塞也是排第六的，第一好像是李全老师，然后剂量超级高，真的很好用。以前觉得不好用，我现在觉得超棒，集中力。对，我觉得他应该不用集中力吧。需要哪一拿？防卫体力，太体力了吧？行啊，反正我到时候再应该会选地上路线，因为地上路线的火龙王他那个要素他有头带，他有头带，那个路线就没有了。我想说为什么不平均一点呢？因为地上路线有那个隐藏要素，然后另外一个路线却没有。啊，下一话，下一话。Hello，Hello， 抱歉啊，最近真的太晚了，因为睡的时候。有时候小躺一下，然后就躺了10个小时、12个小时了，然后起来可能才一两个小时哦，我就又觉得有点累，然后又去躺一下。实际上没有以前躺这么多，但其实就断断续续下来，感觉又有点，啊，只有一两个小时，我又懒得开。真的有时候只有一两个小时的时候，就感觉会介于。有点累，又有点不累。
我也很，就是最近都没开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我甚至怀疑自己说，到底要不要开？然后《刀剑神域》有点想放弃，因为我有私下去跑，像这礼拜我就没跑刀剑，因为我有私下去跑一下刀剑，我去打那个一些任务怪，就是他有那个神器任务，打那神器任务需要的任务怪，完全被秒杀打不赢，而且就算以我现在就是都没有被干掉的情况下，然后去打，30分钟内还不一定打得死。哦，这玩起来真的还是蛮累的啊。原本以为 RPG 就是堆数值堆上去，但是《刀剑神域》它却并非是那种一直堆数值，要堆可以堆啦，就那个等级直接拼上去就好了。但上礼拜实况刀剑的时候，打那个第二个地勇系最后 BOSS，我还失败了3、4次，最后才比较顺利。然后打那一只好像也差不多有10分钟还是十几分钟，我明明就是有用那个技能连吸，然后也是连吸10多下啊，那时候好像实况12个小时，有时候实况一起来就真的就直接下去，继续实况下去。就是这个爱心号，那我试试看好了。反正我慢慢还是调整一下我的情绪，硬盯吧。那有时候我就直接硬盯下去。后续的进度比前后区外传跟阿法三快多了。我阿法三那时候也是一个礼拜大概跑个1次2次吧，但是一次大概就1挂2挂。他这个后区我基本上一次可以到4、5挂。有点快，像我其实感觉我二区实况也没多久，现在就已经快到一半。今天跑完是一定可以到一半，那总共应该就63挂、62挂。如果我走那个 hard 的路线，应该没问题啊，熟练度41，他就可以走 hard。58挂拿4个熟练度，大概就少18个，没问题。哎，hello，抱歉，因为我那个就是有设闹钟的，那时候我就是在躺之前，就昨天晚上躺之前，我有设一下闹钟，我想说就睡一下下，我就睡一下下，啊，谁知道闹钟没有响，手机那个华硕啊，它自从更新那个安卓十啊，就新的安卓十，然后它闹钟就。上不会响啊，都到时间了，他就直接略过了。我觉得很靠谱。他再来就是说我起来就直接是已经睡饱饱的情况，然后用东西吃一吃之后，然后稍微用一下，然后出去去买个菜，然后就这样了。抱歉，正常作息吧。直播太晚，白天精神太不好。不是直播太晚，白天精神太不好，我是。以，看我其实一个礼拜其实已经很少开实况，但我就是会觉得累，然后躺下去就睡。像我之前就是都睡12个小时以上。啊，如果再持续下去，我真的觉得说我可能要去医院检查一下。我想说为什么会睡这么久，也没做什么事情。我也并不是像现在很多人一样，整天工作累得要死要活。我其实就是剪剧组啊，只是说把家里的事情用而已啊，就是做家事跟一些用的啊，然后跑一些地方，然后处理一些事情，也没怎么样啊，然后就还是觉得蛮累的。
啊，然后最近这一个礼拜我是睡一下下，然后又起来一下下，又会睡一下下，变成说一天可能睡2次。还是去找医生说有没有那种提神的药，要不然就看一下说是为什么这样。哎，之前常常实况10个小时、12个小时，还有之前人工智能14个小时，还太长了。不一定啊，有些实况组他们不是也是实况，好像24个小时来以上，甚至有些实况48个小时。我也没他们那么疯狂，那他们到现在还是蛮好，好好的，没什么事情。这尼布哈尔稍微剧，我不知道剧透，我剧透的方式就剧透的方向对不对？我看一下那个攻略，后面尼布哈尔是会被干掉，因为其实在前面我其实就觉得说他感觉会窝里反，或者是就敌人，因为他完全分不清楚到底是同伴还是敌人。他挂掉我也觉得还不错，毕竟这个 OG 角色太多，没有不相干，但是会觉得说，你没有上战场当友方自己，或者是当敌方的角色，然后就单纯是那种背景故事会出现的任务，我觉得还是太多了。一层光源，太广，还行啦，只是。有时候就是可能会有点想睡，然后就没开。啊，对了，然后最近啊，因为我有之前有那什么那个星球重启，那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最近有一款游戏，然后我那时候就参加封测，然后可以抽那个买卡2000点，然后是想说看一下抽一下看看好了。然后最近我是有花一点点的时间在那个什么星球重启，作为一个简单的免费游戏来说，觉得还算可以。但是他说，因为他是在封测嘛，然后不能去公开，然后因为到时候公测可能会不一样，所以我也不好意思就开台，因为我想要充那2000点。Hello，安安。OG 很多政治戏，对，好多。那种就挂啊，真的啊，少了一些比较好，真的真的真的。从 OG 的时候就觉得说太多太多那个政治戏嘛，像是那个什么一个女的是交易商人，然后我觉得啊，照现实来讲，如果是反派，很常发生不是吗？就是说你是一商人对不对？那你给我好处啊，我跟你交易嘛。但是这个商人去跟另一个好处的时候呢，然后结果原本的那个反派就会被这个商人阴，然后就会死前才会发现到说自己被阴。可是很多现实不会告诉我，还有很多电影啊，很多那电影不会告诉我就是黑吃黑，或者说当你觉得当你不帮助我的时候，不跟我交易的时候呢，我不会让你跟别人交易，因为你是我专属的。我不可以让别人获得这个机会，所以会把那个商人干掉，或者想办法，就是在那之前就已经留下一个祸根，然后来阴一下商人，甚至可以说，就算我挂掉，我也不会让你碰。可是这个 OG 里面，你基本上不会看到这样的戏嘛？这很多政治戏嘛，但是会变成说，他们互相就是类似勾心斗角，但是他们却没有阴险到说。要跟你同归于尽，或是我要把你害死，或者就是说，我单纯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我宁愿我自己不好，我就是不愿意让你好，好像都没有这种戏码，就是很中规中矩的互相的政治戏码，很中规中矩，好像都没有。我从 OGS 到 OGY 转到现在都没有，十栋光子，十栋重工吗？十栋重工从 OGS 到现在一直都在，好像很久以前的其他代就有十栋重工哦，好像阿法有十栋系列，耶，对对对，啊对吼，哎，是你留言的吗？我记得 YouTube 好像有人问我说，那个我是用模拟器还是怎么玩的，对不对？我看一下是谁，有人留言跟我说的，看一下，想。哦，不是啊，不是你，不是你，
是另外那个两个啊，我有回啦，我有回那个什么李先生的啊，那个之前有另外一个观众，像是那个 Screaming 嘛，还是哪个观众，他有说用最新版的 PS3 模拟器跑这个 2OG 中文版是没问题，不需要另外调整啊。可是我是 AMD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我有试过最新版的 PS3 模拟器，那它就是不让我跑，我必须要下载人家那个百度上面的已经调整好的，我才可以用。我觉得很多模拟器是不是跟 AMD 过不去？像我之前玩那个啊光明黑暗，像我之前玩那个光明黑暗，我的那个 SS 模拟器，刚开始就我以前还是用笔电的时候，那时候设备很差，它实况起来卡卡的，我没话说。啊，新的这个那时候570XT 刚出，还有那个2700X AMD 的 CPU，然后也是那个 WD 的 SSD 啊，然后跑完模拟器比以前笔电还要卡，然后隔一年才不卡，我的天啊，SSS 模拟器卡的要死，FPS 全程在20以下，有时候还卡到90，测试吧。好的意思，就那个女仆社长，对，新版也可以用作弊，对。那时候，对，就我玩第一话的时候嘛，好像就你给我档案的嘛，我先玩第一话，然后就发现说不是金钱9999，然后我想说，哦，我天哪，这是人家的修改过档案，然后那时候我有问说，是不是这个金手指预设有开启，然后结果发现竟然没有金手指，然后那时候好像是你嘛。提醒我说新版才有金手指，然后你再给我那个原版的那个档案。好了，逃跑了。这个 HP 在14000以上，HP 在13000以上。啊，不要读取，不要搞读取。有没有铁币？哦，有铁币。啊，没有修理哦。哎，糟了。铁壁只能开一回，啊，这回的回避是不是没办法拿到啊？就这回熟练度没办法拿到。对啊，还是测试版。AMD 到现在都还是测试版，太棒了。没有啦，我知道你说的是模拟器的测试版，但是 NVIDIA 就不会这样，所以是 AMD 又没有过。哎，它铁壁可以开两次，你就没有加速。水中，哦，对，我好像记得攻略有说要到水里面，水里面是就，我先看一下被打怎么样，100%，那我不用开集中了。只有一次铁力啊！算了，存档，大不了我再重开模拟器。哦，对，不知道新版能不能那个，不知道新版能不能用那个，就是主页面跳出。打铁赛，你怎么打他了？为什么你要打他？我开铁壁了，你不打他？総員、対艦戦闘用意。この船は見た目より重いですからな。艦長と同じで。有契合的话就好。啊，铁啊，总算打，总算打。哎呀，就一台打个屁呀、啊！部长在调侃舰长，对啊，冲过去的时候就这样。
看一下哦，应该是14000吧，13000。信赖，哎、欸，有运气。他说完成，所以我基本上在到达地点之前，就算损很多血，我开更新下去也是没问题的。你没更新哦，钢铁号不要紧，啊，原来我刚刚按缺，难怪只要按一次就好了，是我投不对呀，但是他真的很强。我记得好像 OGS 有一话，就是那个雷发舰长刚上去，然后发现不太行，然后那个副舰长不是开那个亡灵出来吗？还是我记错？因为我那时候实况的时候是走另外的路线，不是雷菲娜路线。啊，我怎么按反击啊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发生什么事？啊，我重开一下。发生什么事？为什么会突然失败？他不是还是不可能啊？他血量14000以上，我有14000，血量掉下去一次就失败。减1800，我有血量17000呢，加刚刚几百也才2000多，我还有14000多。好，等我一下。好神奇哟、哦！我等一下再仔细看一下。仔细看一下桌上的地。哦，对敌人攻击啊！哎呀，不能对敌人攻击、啊。我刚没看，为什么不能对敌人攻击？对，胜败神剑，我刚刚对敌人反击。猜。好，先开一次更新。防万一，先用那个信赖防自己。我担心这个会移动。那我到这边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停了停了，走，因为我担心到前面，然后有一只直接卡出入口，那我先出个道。对啊，被你猜中了，白金号的剑圣。
啊，10连动没问题。还有在水中他们打不透。看一下你这家伙，他超讨厌铁灾的哦。他因为他原本钢铁号被铁灾抢走，但我觉得他白金号应该比较强吧。クリスマス中はスペースの空きを凌駕する上部処方撃て直撃は避けなければ要路え、難度每次拿 SR 的时候是所有技师加 PP， 然后我记得好像有哪一代它是只有初级的才有拿到，好像是力系列吧，力兔系列是有初级的才可以拿到 PP 啊，然后这个好像是全体都有拿到。破灭系列吗？激战地系列吗？我太待在太久，我都忘记刺猬是哪一个。大总统七要出现。有人说大总统，那个大总统这一号就会挂掉啊，第二次后续都有这样的脸。该不会被那个黑皮那个尼尔哈布赢了吧？而且为什么中间有那个斜有那个一点点马赛克啊？太好了，引起战端了。激战三十不知道有没有这种，就是直接是游戏实际画面用出来的场景部分，应该也是有的，不太可能。啊，那个这一画还真快，能画多久？加上重跑跟刚刚讲话的时间，实际上可能10分钟而已。